不嫁，那个乡下来的贱丫头，能嫁给黎森，那是你的福气。是，那你怎么不让亲女儿去嫁？好啊你，敬酒不吃吃罚酒，要不是怕得罪黎氏，沈家哪能轮得上你一个乡下小野种去联姻？你总嫁给一个残废，父亲知道吗？老爷要是不知道，怎么会把你从乡下接回？ 你以为我们沈家白了你吗？我最后警告你，你要是再不配合，那宝贝弟弟恐怕……你动我爹！你不能嫁，那老子就以背就毁了。叫什么？叫老子打死你！你别动我爹！你别动他！童文，我再问你一遍，嫁还是不嫁？ 过来，黎先生，其实我……我让你说话了吗？别让我说第二遍。过来，帮我把衣服脱了。为了童文，现在不是矫情的时候。 你洗澡，只洗肩膀吧。我现在要新的。哎，你说这行宫之夜，屋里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就那个残废。 你好大的胆子，敢把我一个人留在浴室里！我是去给你拿。闭嘴！以后没有我的允许，不可以乱跑。如果再有下次，我就把你们沈家投资给撤了。沈家的投资？原来倪沙音让我嫁过来，是打着这个算盘。好，我知道。 扶我上床。
你这是故意的还是不小心的？对不起，我不是。那你就是自找。你怎么会？你不是黎森。我不是黎森，那我是谁啊？你要不是黎森，就不准碰我。 人人都说黎森是个废物，你这才刚过门，这么想的？他是我丈夫，我当然想。是吗？你起开！这间屋子只有黎森可以进来，我不是的话，那谁是？至于我行不行，等会你就知道了。 味道还不错，李夫人。你这个疯子！没想到他。 算了，现在最重要的是救出童文。哎呀，堂哥，你在这儿？你说这新婚第一天的新娘子居然不见了，怎么？堂哥，你昨晚是没瞒住嫂子吗？ 哦，也是啊，摊上你这么一个生活不能自理的瘸子，嫂子说不定已经在外面找别的男人了吧？你，黎黎，你要是管不住自己的嘴，我可以帮你。堂哥，你说这话，我好害怕呀。<笑>哦，对了。 我这次来呢，就是来专程告诉你件事情。南城那个项目，我已经快拿到手了，到时候我们看你怎么得意。就凭你，李森，我们走着瞧。<笑>少爷，少夫人已经找到了，她已经回娘家了。 备车，去沈家。是。我已经替沈清玉嫁过去了，你什么时候放了我弟弟？这才第一天，我要是把他放了，回头你跟黎森离婚，我不就得不偿失了？倪沙溢，你真卑鄙！你竟敢跟长辈这样说话，我可警告你，你弟弟可在我手里。今天你最好乖乖的听话。 如若不然，你俩都没好日子过。倪沙溢，你别欺人太甚了。好啊你，在沈家你竟敢跟我这样讲话！今天我做长辈的就教训教训你。倪女士，谁给你的胆子，敢对我的女人动手？谁给你的胆子，敢对我的女人动手？李少，您怎么来了？ 回答我的问题。我这闺女呀，有点任性。结婚的第一天呢，她就抛弃您跑回来了。这不，我还管教她呢。她现在是我黎家的女人，轮得到你管教？给她赔罪。看来沈家的投资是不想要的。啊！ 听雨，对不起，是我错了。过来，回家。等着。
上车。我听说泥沙鹰特别宠爱自己的鸟，可是刚刚我一点也没有。说，你到底是谁？说，你到底是谁？说话。我是沈听雨，泥沙鹰绑架了我弟弟，威胁我，让我替沈清月嫁给你。有意思，沈听雨。沈小姐，我们做个交易如何？什么？只要你乖乖的配合我，扮演好我的妻子，我就帮你救出你的弟弟。合作结束之后，我会再给你一个亿，作为封口费。你为什么帮我？我不是要帮你，只是我正好需要一个乖巧听话的妻子。目前看来，你很符合我的要求。好，我答应你。很好，既然我们已经是夫妻了，就该去见见长辈。你回去收拾一下，晚点我派人来接你，在爷爷那会合。嗯。哟，这不是嫂子吗？听说您今天一大早找男人了？怎么，我哥昨晚没有满足你啊？嘴真臭，想必你就是离家那个最不成才的黎黎少爷。你什么意思？久仰大名了，黎黎少爷果然毫无家人。你这个贱人！啊！放手！啊！放手！过来，李森，你快点，你给我放开老子！老子要手断了，我爸跟你没完！你再说我全部了！李林，你要是没有事的话，可以先滚。天天下不到爷爷，你是我娃森，娶的媳妇儿吧？爷爷好。来呀，出去。刚才黎黎那臭小子说的话，别往心里去。你现在是阿森的媳妇儿，在黎家，我给你撑腰做主，我给你撑腰做主。谢谢爷爷，我刚才没事儿。阿森娶个媳妇儿啊，不容易。你们俩争口气，早日怀个大胖小子。这是我们黎家少夫人代代相传的金，你拿着。爷爷。你这个太贵重了，我不能收的。让你拿着你就拿着。那谢谢爷爷。谢谢爷爷。少爷不好了，我刚刚看见有人在外面把少夫人拖上车了，我没有追上。记下车牌了吗？记下了，赶紧派人去找啊。是。哟，嫂子，醒了。昨天在老爷子家里说话不是挺恨的吗？怎么？害怕了。不是你的错，是黎森那个废物没有教好你怎么当一个女人。没关系啊，我来。你别过来，你别过来，畜生！行啊，那就让你尝到畜生的味道。
林森。 天宇，林森，你要是敢动我，我爸不会饶了你的。今天就算天王老子来了，也救不了你，离咎。行了。林森，谢谢你救了我。不用说这些，我们只是合作关系，你的安全也是合作的一部分。嗯，知道了。少爷，对不起，是我没有保护好少夫人。你别说了，事情办怎样？少夫人的弟弟已经救出来了，目前还是在医院。那孩子被折磨得浑身是伤，沈家那帮人简直就是禽兽，把沈家的童子给我撤了。是。啊，是是。什么？不是，你。老沈，出什么事儿了吗？离世，从你的项目撤资了。我们两家不是联姻了吗？离世怎么突然撤资了呢？还不是因为你办的肮脏事儿。那个黎森现在特别宠沈庭宇，只要他一句话，我们沈家就能彻底完蛋。那个野种，当初就不该让他嫁过去。傍上黎森这个大树，妈，你不如让我再去试试呗，毕竟我才是真的沈家千金。要是黎少见了我，说不定啊，就抛弃沈听雨的乡巴佬。乖女儿，你有办法搞定黎森？这可是个好东西。男人要是见了他呀，立刻就会有反应，到时候黎森不被我乖乖拿下。好，还是我女儿有办法。之前受到了惊吓，今天好好放松一下。我去趟洗手间。哎，这不是黎少吗？久仰啊，我是沈清月，真巧啊，竟然能在这儿遇见你。拿开，脏。黎少，你原本要娶的人是我。我才是沈家的千金，沈听雨就是个乡巴佬，他配不上您。您看看我，难道不比他更好吗？我的夫人只有沈听雨一个人，至于你，滚门。黎少，是不是很不舒服啊？要不今晚就让我来照顾你吧。
别碰我！我被人下药了，就在楼上的房间。上来救我！救！这何必忍着？让娃帮你，很快就解决了。冯可爱。冯可爱，沈清月，沈清雨，你个乡巴佬，你在糟蹋是我的。黎森，黎森，你没事吧？别碰我。你再忍耐一会儿，医生马上就到了。지울게너에게남겨줬던추억까지도바랄게너와의기억도남지못하게더는다가갈수없어내게이런마음이너무두려워너의기억모두가져가줘다지워줘깨끗이지워질수있을까널벗어날수있을까사랑했던기억도다비워낼수있을까더이루어질순없어난다가갈순없어미친듯이기억하너없는곳에가사랑은갖고남겨진추억들은아팠고네가내게남겨줬던기억은가시가됐고다사라졌으면해모두지워졌으면해나줄수있게널떠날게가질수없는너란걸알고있어보낼게너와의기억모두다버릴게더는다가갈수없어내게이런마음이너무두려워너의기억모두가져가줘다지워줘你没事吧？我已经没事了。黎森，你的腿残疾难道一直都是装的吗？关于这件事，我的黎夫人应该不会说出去，对吧？真乖。昨天晚上的事呢，我还要谢谢你。你别多想啊，我们只是合约夫妻，你之前救过我，我应该还你。沈清月怎么样了？当然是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了。
青鲤鱼，你个贱货！发誓，仇我一定要报！谢谢你救了我弟弟。都是合同里的，之前你也帮了我，不用跟我说谢谢。林森，萧夫人，林秀，先救人。天宇，天宇，坚持住，天宇，快一点，医生，天宇，医生，快一点，赶紧去查是谁做的，死我断。是。沈天宇，你怎么了？没事儿，戳到伤口了。你是蠢货吗？为什么要挡上来？那是因为一时情急，我就……沈天宇，你是不是爱上我了？林先生，就像您说的，我们只是合作关系，我怎么会爱上你？很好，沈天宇。你又一次救了我，我会补偿你的。少爷，好好养伤。事情调查怎么样了？事情经过干什么？我们还在找，不过沈清月我们已经抓回来了。但是，说，那个倪沙音带着老爷子一起来了。知道他给老爷子做了些什么东西，老爷子看见后有点生气。啊？大姑娘，胡说！他可不干个好事。爷爷，发现李少，那学生好吗？你就是再不喜欢我们家青玉，他也是我们沈家的千金。我的宝贝女儿啊，你怎么能让那个冒牌货夫伤害我们家秦月呢？儿子，实话告诉你，屋里面那个丫头到底是谁？不管她你的事，现在不好。好，一个来路不明的丫头，她到底给你灌了什么毒？你赶紧把沈家的小姐给我放了。事情别闹大了，我们林家恭喜的人。爷爷，沈清月满胸杀我夫人，这件事情不能就这么算了。不是的，不是的，我都查清楚了，这都是沈清雨自导自演的，和我们清月一点关系都没有啊。我们可以当面对质。来人，把顾凡带上来。都是这位沈小姐让我做的。做什么？怎么翻脸分人啊？我可是有证据的。还好，需要找个人拿刀去架回那个坐轮椅，能够坐我林家少奶奶的位置。好，就这么。沈丁玉，怎么回事？我不知道。不是我说的，人证物证都在这儿呢，你这丫头还想狡辩？李少，他一直都在骗您呢。你胡说什么呢？李森，你要相信我。沈庭宇，我最恨有人骗我。李舅，是。少夫人，你先回房休息吧。李森，没有做过的事情我是不会承认的。你为什么就是不相信我呢？少夫人，请。
现在已经是真相大白了，你就把我们亲月放了吧。阿三，放人。是。阿三，爷爷再说一次，等那丫头出了院，你立马跟她离婚。爷爷，我已经说过了，不可能。你个臭小子，他不仅把你骗了，把整个黎家全骗了，你居然还想留着他？今天的事情太过于蹊跷了，爷爷，我还需要再查一查。好，你铁了心不离婚。是，我黎森只有他一个妻子。爷爷，如果没有别的事的话，我先失陪了。臭脾气，也不知道随谁。今天这件事儿就由不得你。沈小姐，你是？沈小姐，我是黎家的律师，这有份协议，请您过目。你这是什么意思？你只要签了这份协议，就可以获得2亿元和海外的一套房产。你让黎森亲自过来跟我谈。沈小姐，我建议还是没有必要浪费这个时间了。黎森不来，我就不签。小回吧，我要休息了。哎，小刘啊！哎，老爷，对，少爷，沈小姐刚刚拒绝了。小丫头有点骨气，很好，计划继续。好。沈女士，您该吃药了。请问还有什么事儿吗？人呢？少爷，这是离婚协议书，赶紧派人去找。是。爷爷，这是在哪儿啊？我把你请来了，就是想亲自问问你到底离不离婚。原来是这回事儿，我说过，要离婚可以，但必须黎森亲自来。你要是不答应离婚，就永远也见不到他。做戏做全套，别让森儿太快走到这里。少爷，警方那边怎么说？警方查出录音是故意找人模仿的，是沈家搞的鬼。医院的监控被人动过，少夫人他还没有被找到，那就继续找，找不到就别回来。是。爷爷，这是我搜集到的证据，沈听雨是被冤枉的。你小子这么看重这丫头？爷爷，她是我的夫人。这丫头有这么重要吗？非她不可。非她不可。好，你为了这丫头敢跟你爷我作对，总算有点以前的样子。离家交给你，我可以放心了。至于沈家那丫头，我给她2亿，她都不肯跟你离婚，也算是有骨气了。你想见见她吗？他在哪里？听雨，跟我回家吧。你是来跟我离婚的？
我不会跟你离婚。律师说你愿意给我2亿，比当初你答应我的还多。我为什么不考虑一下？那是爷爷设的局，是为了试探你。试探我？爷爷知道倪沙英设了个局，所以他就将计就计。一方面试探我们的感情，另一方面他想试试我有没有骨气，能够撑起整个家族。原来如此啊。现在可以跟我回家了吗？反正他们都只认沈清月才是沈家的千金，回不回去都无所谓。你干嘛，李森？你干嘛？爷爷已经承认你是黎家的少夫人了，所以不管你是不是沈家千金，你都是我的黎夫人。夫人，可以跟我回家了吗？明天我亲自带你去做检查。好，谢谢医生。不好意思，失陪一下。天宇，是，真的是你，苏家庚学长。来，真没想到能在这儿见到你啊。天宇，你最近过得很好吗？挺好的。哎，学长，你怎么在这儿？啊，我今天刚好过来开会。天宇，这些年我一直联系不到你。你家里那边要是有什么困难的话，一定要随时联系我。没什么，谢谢学长。跟我还道什么谢啊？能帮到你的忙，我开心都来不及呢。傻丫头，你在干什么？林森，你怎么来了？怎么，我坏了你的好事啊？你瞎说什么呢？他是我大学时候的学长苏家庚，我们刚就在叙旧。叙旧，叙旧用得着摸头？不是聊得挺开心的吗？谢谢学长，天宇说的不错，他只是我的学。我跟你说话了吗？他只是我的学。我跟你说话了吗？他是谁啊？黎家的少爷黎森。你们很熟吗？不熟。学长，没什么事，我先走了，后面联系。不熟，是这种不熟。苏先生是，重新给你介绍一下，我叫黎森，是沈听雨的丈夫。听雨，你结婚了？你不知道。来，我给你上药。啊？什么？不上药你想留疤？啊？我自己上。你需要休养，上完药早点睡觉。黎森，干什么？你今天是不是生气了？明知故问。所以你知错了？你想多了。倒是你，以后不许再见那个苏学长。我跟他没什么。我说不许见，就是不许见。无理取闹！他已经一天没理我了，难道我真的说的太过分了？
我想你弟弟出事，你自己能带去办办。我拿好你是谁？别动我弟弟。童文怎么了？他被绑架了，对方要500万。好，我陪你去。不行，绑匪让我一个人去。太危险了。我已经猜到是谁，你放心，我自己能解决。那好，我会带人在你附近。如果有危险，我们会立马冲进去。好。李舅，立马带人，跟我走。哟，这个贱人还真是自己来的呀！你沙溢，果然是你。你不就想要钱吗？钱在这儿，我弟弟呢？你以为我真的要钱吗？哼，你把我害成这样，我怎么能放过你？给我绑了！你要干嘛？你以为卖身离家，傍上黎森这个大户，就有好日子过了吗？你得放过我们沈家，我们沈家也不会放过你。放开！给我打！住手！雨涵，我来了。沈天宇，你敢阴我，我不会放过你。阴我，是你自己太蠢了。黎森，你这个死瘸子，你得意什么呀？想杀你的人多的是。你怎么可能？说，谁指使你的？没有人指使我。说什么？我说，李少爷，您还记得5年前那场火灾吗？你要是想知道真相，您就不要杀我。还我手机！这么久都没消息，还没得手吧？我已经办了。太好了，人拿了钱呢，赶紧先把沈婷宇做了吧。尸体随便扔到黎森床上去，倒想看看黎森会有什么反应。真是我的好二叔啊！5年前是他，今天又是他，今天又是他。你怎么知道的？动手！走吧。对不起啊，我应该早一点冲进去的。应该怪我才对，我没想到倪沙溢能疯成这样。我弟弟呢？他怎么样？你放心，他被关在别的地方，已经救出来了，以后会有专门的人保护他。谢谢你，李森。你二叔的事情，你以后会不会有危险啊？别怕，我蛰伏这么多年，就是为了等他露出马脚。5年前那场战，我一定让他血债血偿。5年前的事情，你愿意告诉我吗？你真想听啊？你要是知道了，以后可就真的逃不掉了。我是想多了解你一点。5年前那场火灾，夺走了我爸妈的生命，我逃出来了，但是却差点废了双腿。我一直都没有证据，所以我假装残疾，就是为了等他可以放松警惕，露出马脚。直到今天，倪沙溢的手机现在在我手上，等到时机成熟，我一定要将他一网打尽。怎么了，李森？我的肚子突然好疼啊！啊，你没事吧，婷雨？快去医院！怎么样了，少爷？恭喜你，夫人怀孕了。什么？真的，怀孕了。婷雨，从现在开始，你不可以离开我的视线。你说什么？沈家姑娘怀孕了？我早就说过，她一定会给我们黎家生个大胖孙子。太好了，喜事儿啊！天大的喜事儿啊！哦，对了，
我要摆个家宴，坐着他离家少夫人的名头。一切听从爷爷的安排。哟，这不是小森吗？听说我侄媳妇怀孕了。哎，你说你这身子，别怪二叔没提醒你，赶紧去查查，不然戴着绿帽子都不知道。二叔，这就不老了。行，二叔我等你。好，那我。事情办得怎么样？证据都准备好了，您随时可以过目。我倒要看看这次李远山怎么保他的儿子。今天在座的都是我们李家人，我宣布一个好消息，沈家的丫头怀孕了，这个孩子以后就是黎森的继承人。爷爷，黎森的情况你不是不知道，这才结婚三个月，嫂子说有就有了，这可关乎到黎家的血脉，可得谨慎些。莉莉，你有什么话可以直说，拐弯抹角一点也不能。汤哥，我说的可都是实话呀。你可以无所谓，但要是坏了黎家的名声，那可就说不过去了哟。坏黎家名声的不是你吗？你什么意思啊？你别忘了手上的伤是怎么来的。当初在算计我夫人的时候，怎么没有想到黎家的脸面？你别血口喷人，做事不干净还学别人耍手段，黎家怎么出了你这么废物？爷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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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冤枉的，爷爷，这不是我干的，绑架威胁沈天宇不是我的主意。你说什么？爷爷，你这里面只是你在公司一些行为不端的证据，至于你其他龌龊的事情，爷爷，黎森，你他妈炸我！是你自己蠢而已，不打自招。爷爷，我是冤枉的，闭嘴！还嫌自己不够丢人是不是？够了，黎家的事情不用你管。黎家的财产没你的份儿。二叔啊，是时候该回家管教管教儿子了。黎森，你给我等着。李林，李森，你今天是不是故意炸丽丽的？她冒犯了我的夫人，那叫自作自受。你今天公然向李远山挑衅，我担心。我以前一个人争这些东西没有意义，现在有了你和孩子，我必须要跟他们做个了断。我知道了，你放心，我会努力做好李少夫人这个角色的，为你免除后顾之忧。这段时间你一个人我也有些不放心，这样吧，从明天开始你跟我到公司上班。上班？李总。嗯？你就没有什么工作要安排给我的吗？你坐在那里陪我就是最好的。我是来工作的，不是来领当吉祥物。好吧，那这样，我把市场部报上财报数据给你，你帮我对一下。行啊。少爷，市场部的数据出现了问题，三大区的数据一直无法核对准确。是不是哪个大区的数据上网出现了问题啊？每个区的数据都经过多次的核算，不可能有问题的。那你的意思是问题出在总部？对。李总，吩咐下来，让各个部门重新核算。是。今日你休息一会儿吧，第一天上班我不许你累。我们的李总都在工作，我这个当小助理的怎么敢懈怠呢？可是你已经……可是什么呀？可是我就是想陪着你。
辛苦了。李森，电脑怎么在自己动啊？这是怎么回事？是有人黑进了电脑系统，正在远程操控、篡改数据。难怪数据一直对不上，原来一核对完就被人篡改了。你在干什么？编辑代码，找黑客啊。这个人是通过局域网黑进系统的，他就在公司里面。我找到了，就在503号房，就是我们的数据中心。后台密码找到了，035523。我现在立刻关闭503的房门。好了，现在就等着问我这边了。还愣着干嘛？还不快去！是，真看不出来，我的黎夫人这么多才，上班第一天就立了件大功。我不想去啊。那你去，你上次就是你抓我呀。沈天宇，你的未婚夫来了，在你总办公室。什么？就你未婚夫啊？你快去看看吧。未婚夫？李总，我是他未婚夫，我来他肯定知道，赶紧把他交出来。怎么是你啊？你认识他？是。天宇，终于找到你了，咱俩都订了婚，你为什么抛弃我？闭嘴。天宇，他是谁？我大学刚毕业，林少爷为了把我困在乡下，给我硬塞了门亲水，就是他。所以他真的是你的未婚夫？不是，我和他已经退婚了，我还赔了他双倍的礼金，现在跟他已经没有关系了。退婚是我爸妈退的婚，我不同意。只要我吴用活这一天，你就永远是我的未婚妻。只要我吴用活这一天，你就永远是我的未婚妻。这是你当时退我的失败，我现在还给你，赶紧给我回家结婚去。不可能，我跟你已经没有关系了。你说他是你的未婚妻啊？那你们的婚书呢？在老家。你撒谎，退婚的时候婚书我已经拿走了。那又怎样？反正你今天要不跟我回去，我就一直在这儿闹。那你就是寻衅滋事，你就把他扔出去。哎，你评评理，他已经在老家已经有了婚约，现在来到大城市逛上了大款。天哪，这个沈秘书竟然跟李总有一腿。哎，别说了，沈秘书怀孕了，就不知道孩子是谁。你们所有人听着，沈听雨是我的合法妻子，我们受到法律保护，谁要是再乱嚼舌根，立刻从我这滚出去。少爷，不好了，少夫人信息在网上都被曝光了。什么信息？完蛋了，我之前在奶茶店打工发传单的照片都被扒出来了。这有什么问题吗？毕竟黎家是顶级豪门，应该娶一个大家闺秀。我是担心黎家的名声。这些都是你勤奋的证明，我们黎家的少夫人可不能好吃懒做。如果这些舆论让你不开心的话，我就找人把他给撤了。啊，黎舅，去找公关部，把这些负面新闻都给撤了。另外，发布一则婚讯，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沈听雨是我们黎家少夫人。是。这样是不是太夸张了？你是夫人，只要你开心，你做不去。李森，你这样对我可一点都不像合作关系。合作？
我们有签合同吗？好像还没有。我再说一次，你现在怀了我的孩子，在我心里，我们早就不是合作关系了。你是我的夫人，明白了吗？知道了。乖。喂，李总，刚才我们收到好几家合作商的消息，说倪沙英正打着您岳母的名头到处拉投资。倪沙英又想干什么？你去发个公告，就说倪沙英和黎氏集团没有任何关系。他要是再用黎氏去拉投资，我们将立刻追究法律责任。是。什么？王氏撤投资了？是啊，他说李家跟你根本没有关系。什么？李家跟我没关系？我可是黎森的丈母娘。哎，我不承认这个事情。黎家凭什么不承认？不投资，拉倒。在外面就听见你的声音了，这又发什么疯啊？还不是你带回那个乡下野种，我拉了好几天的投资都给搞砸了，肯定是他干的。你少骂两句吧，现在沈庭宇背靠黎家，我们惹不起。行了，我给沈庭宇打电话，让他给黎森说说情。庭宇啊，来坐下来，咱们喝杯茶慢慢聊。咱们是一家人。我早就跟你不是一家人，有什么事情直说吧。庭宇啊，你倪阿姨呢正在和黎家的合作商谈业务，本来都谈得好好的，可今天黎家发了个声明，合作就终止了。所以呢？天宇，你现在也嫁到了黎家，可你终究是咱沈家的人。你和黎森好好说说，让他的手下松松口啊。我拒绝。黎森的事情我管不着，你有什么事情自己找他说。臭丫头，你什么意思啊？沈家养你这么多年，现在你说翻脸就翻脸。你什么时候把我当过沈家的女儿？你们沈家的反了你啊。又起一场。少夫人，你这是怎么回事？要不要送你去医院？不用，送我去警局。啊？警局？沈庭宇，你去沈家为什么不告诉我？你知不知道你现在怀孕了？我看你在忙，而且这件事情也跟你没有关系。你是我的夫人，你的事就是我的事。沈家的事情太麻烦了，我不想麻烦你。庭宇，你是不想麻烦我，还是刻意疏远我？你想多了。怎么了，少夫人？不好了，沈家又来闹事了。沈家又有什么事情啊？我马上来。